号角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叫 Nancy， 从小就很喜欢画画。2年前我开始学人物油画，那我最想画的就是我的主耶稣基督。我当然不知道他真正长什么样子，但他一定是宇宙里最完美的人，所以我的目标是画出一个我认为最美的人。这幅画描述的是耶稣受难的那天晚上，他在客西马尼园向天父祷告。马太福音26:39说：我父啊，如果可以，求你撤去此杯，然而愿你的旨意成就，而非我的意愿。路加福音22:43说：有一位天上来的天使向他显现，给他力量。虽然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，但他也是人子，面对死亡也一定有一些犹豫。这就是为什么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的罪钉死是多么的伟大，而他又是多么的爱我们，多么的爱我。号角的朋友，你们好，我的名字叫 Nancy。13岁的时候，我和父母亲从中国移民到多伦多。在这之前呢，我们是无神论者，从来就没有听过耶稣的福音。来了加拿大之后，有很多人会向我们传教，当时我们也觉得挺反感的。18岁的时候，我得了严重的抑郁症，那个时候因为没有得到及时的治疗和吃药，对这个病一点都没有认识。我的病非常严重，导致后面从8楼的阳台摔了下去。虽然我奇迹般的生还了，但是因为脊椎的损伤，我这一辈子都必须要坐轮椅了。受伤后的4年里，曾经一度我的生活非常的痛苦，充满了懊悔。但是呢，也就是在这4年中，我们认识了很多可爱的弟兄姊妹，教会的人给我传福音，给我安慰，并且给我讲耶稣的故事，这真的是雪中送炭。我觉得那个时候如果没有他们的支持，如果没有对神的理解和信仰，我真的不能撑过今天。2007年的时候，终于我得到了我的忧郁症得到了非常好的治疗，我找到了一个对路的药。从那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复发了。今天我已经36岁了，离受伤的那一年已经18年过去了。在这18年里，我经历了非常多，我切身的感觉到了神的存在，我切身的感觉到了他是多么的爱我。我真的好幸运，那一天没有死，并且可以享受到生命的喜乐。今天我虽然还是坐轮椅，而且身上还会有很多不便和疼痛，但是我的心里充满了阳光，我的心里充满了希望，因为耶稣基督就是我生命的希望，让我觉得世界上任何的痛苦和苦难都是暂时的。所以说在这个平台呢，我想跟你分享我的生活的点点滴滴，我也想跟你分享一些我对忧郁症的认识，还有就是我的生命的见证。我也希望你也可以和我得到这份喜乐，这份从神而来的喜乐和力量。